还是要换车？骑车熄火到底是什么原因？这台车刚刚进来的时候没有办法发动，客人说一走就掉掐了，还要无法上发有帮他检查，那发现高压线圈无法跳火，高压线圈会传递到火星塞，让火星塞做点火，但是现在高压线圈没有功能，所以火星塞就跟着没有功能了。现在已经把高压线圈换好了，我们发动看一下。结束，高压线圈，对，要修吗？还是要换车？我们还是要尊重一下，对，我们不能强迫大家一定要修。点火线圈故障会造成无法发动。本次更换了高压线圈，但是不只帮他检查了高压线圈，周边的耗材性健检非常的重要。机车健检找 Hanson， 我在万华等你来。